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1月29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维追击，我是 Jennifer。新型冠状病毒来势凶猛，中国各省几乎全部沦陷。随着病毒扩散到全球10多个国家，世界各地对于中国的歧视言论和抵制也愈演愈烈。有些国家甚至发起禁止中国人入境联署，甚至把生活在国外的其他亚裔族群标签为肮脏、疾病缠身，避之唯恐不及。截至我们这个新闻播报时，中国确诊病例已达到7711例，至于邻近的亚洲其他地区，已有数十人受到感染。正因为这波疫情来势汹汹，有些国家，例如菲律宾，已停止向所有中国公民签发签证。巴布亚新几内亚空港更禁止所有亚洲旅客入境。自从周三起，新加坡禁止在过去14天内访问过湖北省或持有湖北省签发的护照的旅客入境。马来西亚也停止向来自湖北的中国游客发放签证。不仅各国政府纷纷采取行动，许多民间反中声浪也开始涌出。尤其南海马来西亚民众甚至发起联署，呼吁政府禁止中国人入境，以防疫情继续扩大。此外，最早有日本神奈川县箱根町一家商店贴出告示，用中文写着禁止中国人进入店铺，不要传播病毒等字样。近来南韩更有抵制中国货的 No China 字眼开始在社交网络平台出现，在中国国旗五星红旗下方贴出不想死、不想要等字句，表达因为担心新冠病毒传播，不想要中国人入境的心情。在马来西亚，有些景点或清真寺甚至不准中国游客进入，更有社交媒体的帖子写着中国会爆发这么严重的疫情就是残酷对待维吾尔族的报应。不止在亚洲，就连欧洲也出现排华情绪。一名叫 Sam Fan 的研究生就在英国报纸《卫报》上写道，自己在伦敦的公交车上坐下，旁边的男子就立刻避之唯恐不及地爬起来，把自己当成散布疫病的威胁。他不平地说，对方仅仅因为我的种族而将我视为携带新冠状病毒的人，这根本就是种族主义。在北美也没好到哪去，自从武汉肺炎爆发后，加拿大网络社群平台开始出现黄祸等字眼，有关中国人将摧毁西方文明的想法更开始浮现，不少贴文都把中国人标签为肮脏、疾病缠身。不止部分在加拿大的中国人被针对，就连亚裔族群在公共场合也发现有许多民众与他们保持距离，并有手掩住口鼻。疫情恐慌也激化加拿大校园情绪，在多伦多以北的约克地区，超过9000人联署要求所有最近曾到中国或有家人曾到中国的学生隔离17日，逼得当地教育局回应加拿大此时应该团结，不应该仇外，把问题归咎于华人。约克大学环境研究教授 Roger Kerr 表示，2013年非典爆发期间也出现类似现象，当年多伦多共有数百人患病，这给多伦多乃至加拿大的多元文化的政策带来了考验。Kale 说，有些人把非典叫做中国病，这是非常无知的，希望2013年的攻击不要重演。我们必须坚守共同的人性，避免把疾病种族化。南洋理工大学社会学家表示，仇外社交媒体帖子是殖民时代定型观念的延伸。在这些仇外心理的描述中，中国人被视为剥夺当地人口应得的资源，而且行为粗俗。从更广泛的意义上来讲，这也可以看作是对中国人不良卫生及不良烹饪习惯的刻板印象。新加坡国家发展部长黄循财也特别提醒新加坡民众，政府将尽一切努力保护新加坡人和新加坡，但这并不代表民众应该反应过度或是排外。驻纽约的新加坡剧作家说，这种病毒固定在一个种族身上是不合逻辑的，疾病没有地理或种族界限，不是吗？新加坡教育部长王业功也呼吁民众要有同理心，强调如果当初非典爆发期间，其他国家要求新加坡侨民离开，新加坡民众心里肯定也不舒服。他并强调，我们是国际枢纽，我们很可能会受到这种流行病的严重打击，强调别对别人做自己不希望别人对你做的事，要求民众客观地解决问题。在马来西亚，总理马哈蒂也警告公众不要散布可能煽动种族紧张局势的假新闻，强调尽管我们相信言论自由，但这并不意味着我们可以恶意煽动他人的感受。以上就是本期万维追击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是 Jennifer， 我们下期再见。